大叔啊，啊，你能帮我做个工具箱吗？我平时就归纳点东西，工具之类的。哦，可以啊。能做个多大的比较实用呀？做个35公分长，15公分高，行， 18公分宽。哦，可以啊。这个大概多少钱，大叔？那个得30块钱。30是吧？行，那您帮我做一个吧，大叔。行，好。 18、15，4。